让它读取，必须要有数据让它分析，这样它才会认识世界上的每一种矿石，对吧？也就是说，无论是世界上哪一种矿石，或者是哪一块土壤，它都能识别，没错。但前提是它已经有这些数据了，它的数据本身就很完善，但我们还需要再输入一组数据，让它去分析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科学领域这边，我们要感谢维苏大哥，还要感谢戴克恩帮忙把数据录入系统。对，其实他并不知道这些数据是属于谁的，比如是单塔的还是别人的，但只要数据在系统里就行了。就像我们排列字母表一样，我们把数据输入进去，它就会记住那是某个字。如果是金属材料的话，那就更厉害了，因为金属材料有专门的数据存储系统，所以都可以识别。金属材料会更厉害，因为它有金属材料的数据存储系统。最近我给客户看了这张图片。这个就是最近的事。我直接在文件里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我们其实完全没准备，根本没准备关于孩子的事情。现在有个传闻，这个传闻其实应该一开始视频就说的，有传闻说有专家被抓了，对吧？是传闻啊。恰哥，这新闻真的很夸张。恰哥，你说出去就传开了。等一下你在采访我的时候说出去，等着看吧。等一下肯定有佛牌专家被牵连，有，已经有了，但到底是谁呢？传闻就是传闻。接下来我想分享一下信息和方法，然后让 T 来说说。像我们用英文或者中文的软件 T， 你用中文或英文的时候，效果会更好吗？是不是关注你的人变多了？有更多人感到惊讶。对于那些看 T 修视频的人来说，无论是评论还是其他内容，我们现在都是用2种语言。现在这个阶段，我们用中文和英文。至于日语或者其他语言，我们会先选择那些在乐园里玩的比较多的国家。这个呢，是我的客户，他一开始拍了这张照片。等一下，稍等一下啊，你等会儿会进去换成在摄像机旁边的样子，对吧？去报名吧，摄影师，等会儿你可别忘恩负义啊。不招人啊，自己做比较好，能做多少就做多少。阿弟，为什么呢？举个例子，比如这面田地，举个例子，这就是一张让人印象深刻的照片。客户只拍了这里，然后就只打印了这部分。这是闭眼情侣版本质小模龙波盖式的龙波盖大师的佛牌，然后还有2维码。他们开价多少来着？不，我也不知道。他们有2维码，对吧？他们只公布了这里的信息，然后就在 ChatGPT 的聊天里搜索啊，结论就这样出来了。这是关于闭眼佛像类型的结论。等一下，来源注明是龙波盖克鲁瓦氏重量尺寸，但这张图片并没有标明重量尺寸。等一下，意思是他们用高分辨率的文件拍的照片，他们真正的信息来源其实就是这个2维码。